看了这部影片，你也许无法得到什么，但却会突然醒悟，原来成年人的生活都是单调且压抑。一年并不是活了365天，而是一天重复了364遍。吴红艳丧偶10年，独自生活在西部一座经济落后的重工业小镇。她的生活空洞乏味，每天做着法警例行的工作，押送、听审、枪决。成年累月下，她听惯了受害者家属的哭诉，犯人的歇斯底里。在又一起故意杀人案的审判现场，他无聊地打起哈欠，对罪恶与正义漠不关心。女犯名叫张玲玲，干着站街女的工作，却又不甘心被客人摆弄，故而报复杀人。他对罪行供认不讳，判处死刑。小镇经济条件不行，还未实行药物，依旧是枪毙。吴红艳作为送行者，戴上白色手套，似乎这样就能隔绝那充满死亡的硝灰。他已经记不清这是第几次执行死刑，照旧烧掉手套，仿佛在祭奠着什么。下班回家，灰蒙蒙的天空下是灰暗的孤寂小道。吴红艳一如往常般低眉垂目地上楼，不想和任何邻居打交道。可这一次，一对在走廊卿卿我我的情侣，让她那连面对死亡都波澜不惊的脸露出了一丝慌乱。她呆愣在原地，不知所措，直到对方回屋，她才穿过悠长走廊回到家门前。就在这时，最八卦的邻居出来搭讪，表示隔壁搬来了一个在发廊工作的小妹，整天往家里带不同的男人，不堪入耳的声音不绝于耳，要不要直接报警？吴红艳依旧一副事不关己的模样。你要是同意，我给他报警去。干啥？我同意。你是法院的，我是群众，当然得听政府的。我要是不同意呢？进入家门，吴红艳重复着每天的脱衣、换装、照镜，对着愈发衰老的面容。可今天，墙壁那头突然传来激烈的缠绵声，吴红艳敲墙警告，可对方收敛了几秒，依旧继续。他鬼使神差的贴耳倾听，不知不觉中，他压在心底那份对欲望的渴望喷涌而出。周末，他搭乘凌晨火车前往乡下参加婚介所举办的相亲活动，他渴望用这种方式为阴郁枯寂的生活带来一丝希望与温暖。舞会开始，男性接连起身邀请心仪女性跳舞，吴红艳全程静坐在角落，翘着二郎腿，满是戒备和被动。这时，一个地中海走了过来，但他并未搭讪，而是跟着吴红艳一起上了公交车。地中海名叫李玉龙，没有正经工作，但手上功夫了得，全程耍魔术来逗吴红艳。但吴红艳似乎对他并不感冒，一直低着头回避他那赤裸的眼神。可一下车，他还是跟着李玉龙来到了宾馆，并一改冷漠态度，被对方的魔术逗得喜笑颜开。李玉龙觉得时候已到，准备发生关系，但吴红艳却有意闪躲。两人一直拉扯到窗边，身后烟雾缭绕，死寂冷清的环境显得氛围愈发绝望。好在吴红艳有点身手，几下挣脱了李玉龙。等到天色再一次亮起，他又开始重复枯燥的工作，驱车来到张玲玲丈夫工作的工厂，将张玲玲的骨灰和判决书交给他。丈夫名叫李军，性格孤僻，做事窝囊，要不然妻子也不会出去站街补贴家用。张玲玲留有遗言，把孩子过继给自己的哥哥。李军哪有勇气反对，只能找时间去偷摸看孩子。但大舅哥因为妹妹的死愈发厌恶他这个窝囊废，一顿拳打脚踢后警告他别再来。李军的生活彻底化为一潭死水，整天像孤魂野鬼一样，吓得工厂领导也不敢重用，把他调到了最清闲的水库当值。他全盘接受了所有安排，情绪从始至终没有任何波动。但在无人注意的地方，他竟抓着妻子的骨灰往嘴里塞，变态的来回咀嚼。也许这是他表达爱意的非人举动，也许他已经彻底疯魔。之后，他来到法院门口，脑海中不断回想吴红艳送骨灰的那天。他把一切不幸与分离全部归结到这个亲手处决妻子的法警身上，心寒恨意尾随其后，伺机刺杀。然而下一刻，刀子还没见血，他倒是和吴红艳在床上坦诚相见了。只要你把钱交了，想中谁呗，宁走给你约。这是属于中年人的婚姻介绍所，来往的不是丧偶就是离异。吴红艳这次正巧赶上优质一批，和一个有房有车的小老板约会。第一次见面，对方就把她带到刚买的新房里，有意无意强调是全款拿下，只差装修。吴红艳照旧沉默寡言，但当看到男人脱衣，给我吧，她难得大话，从最开始的内敛被动到现在的主动，可以看出她对这个男人很满意。特别是当男人表示并不嫌弃他话少，就喜欢安静的女人时，这份好感直线上升。不过由于上次跟别的男人约会差点被强迫的经历，吴红艳这次更加谨慎，在车上装睡考验男人。没想到男人十分绅士，先关车门后在外一直等到他睡醒。吴红艳会心一笑，约定下周同一时间在老地方见面。
可走到半路，他突然想起没留联系方式，于是根据男人离开方向找了过去，结果却撞见他正和另一个女人吃饭聊天。吴红艳算是介绍所常客，一下意识到男人可能是婚托，专门替介绍所应对难缠的老顾客。果不其然，男人承认自己是收钱办事。吴红艳刚萌生的激动就这么被打回原形，但她依旧贪恋那份虚假的温暖，掏给男人200块钱，希望他再陪陪自己。谁会跟钱过不去？在车来车往的热闹街边，吴红艳假装小鸟依人的模样，靠在男人肩头闭目感受这份厚实的温暖传遍全身。可周遭呼啸的寒风却在时刻提醒他，这只不过是虚妄的假象。他屡翻睁眼闭眼，想要彻底忘却现实，可最终还是无望妥协，避开男人的方向，加快脚步往前走，苦笑地继续那一滩死水的生活。他回到家，刚搬来的小妹突然打招呼，请求他帮忙拿镜子。小妹边打扮边解释，自己不是发廊女孩，而是一名舞者，在俱乐部上班。她知道自己屡次带不同男人回家还没被举报，是吴红艳帮的忙。如果吴红艳有时间，可以去看看她的表演。吴红艳去了，看着台上性感妖娆的小妹，她的眼眶竟不自觉地湿润。她可能是在伤感岁月无情，又或者是在想自己究竟为什么会变成现在这般模样。又是一天工作结束，吴红艳刚准备脱下鞋子，隔壁小妹播放起了音乐，她有些恍然，在昏暗灯光下面对镜子，情不自禁地模仿小妹舞动身姿，内心对男女之欲以及那难得的温暖愈发渴望。周末，她按部就班乘坐火车前往乡下继续参加介绍所的相亲舞会，可她仍然把那份渴望强压心底，表面依旧不为所动，极度冷漠。就这么隐于阴影之下，看着男男女女相拥共舞，感受着不属于自己的温情。很快舞会散场，吴红艳看着空荡荡的会场，耳边突然传来一声又一声敲击，声声砸在她的心头。循声望去，她看到了一个男人，那人好像有什么大病，她没有上前搭话，径直离开。走到半路察觉男人跟了上来，于是拿出口红和镜子假装补妆，终于看清了对方长相。她以为对方只是相中了自己，不好意思主动出击，于是和男人玩起了躲猫猫，就想看看他有没有毅力，毕竟这人长得不错，可以发展一下。吴红艳只顾沉浸在那自恋的春心萌动中，殊不知这个男人其实是来杀他的。你和他感情不错吧？可惜我不能代替他。女人口中的他是男人已经被枪毙的妻子，而执行枪决的人恰好就是女人。吴红艳从未想过自己会爱上死刑犯的丈夫，可事实如此，那份汹涌爱意让她无法再全身而退。一天前，她以为李军是爱慕自己的婚姻介绍所客户，于是耍起了小女孩性子，开始跟对方玩起了你追我躲的玛丽苏戏码。途中，她生怕对方跟不上，还会故意放慢脚步，制造声响，循循诱导。他们穿过繁华市场，绕过筒子楼，走进地下通道，这里来往人很少。吴红艳扭捏着身姿，心想下一刻就跟李军搭讪，可在他看不到的地方，李军从口袋里掏出刀子，只要杀掉他为妻子报仇。可对面突然出现其他路人，他只好收回凶器继续跟上去。结果不成想，吴红艳就在拐角处等着自己，他上下打量着臆想中的追求者，眼神和语气充满高傲。第一次来婚介所吧？但又十分暧昧的用余光确定对方有没有继续跟着。李军跟了上来，两人就这么来到旅馆发生关系。吴红艳全程急不可耐，肆意发泄着积压已久的欲望，李军同样如此，两颗寂寞的人相拥在一起。但事后李军带吴红艳去自己工作的水库，表示自己工资低，想要就此结束这畸形的开始，但吴红艳根本不在意，愿意就这样和他继续下去。李军有些无语，他没想到复仇对象竟然会对自己心生爱意与依赖。他借修理机器抽身离开，思考未来。吴红艳无聊翻看他的书，结果发现他和张玲玲的全家福，原来他就是那个被他亲手枪决的死刑犯丈夫。终于他明了了李军的真实目的，他想当面对质，却又无从问起。距离回程的车到站还有一段时间，李军提议带吴红艳去车库转转，在这里他捆绑强迫了吴红艳，也许他想借此发泄不满，亦或是验证自己的内心，不管是哪种，吴红艳都没有反抗。之后李军提来一个包，表示里面有些零食，准备两人去划船的时候吃。之后他去湖边推船，吴红艳打开了包，发现里面并不是吃的，而是刀子、斧头，明显是用来杀人的工具。吴红艳怕了，当即沿着大路逃跑。可走着走着，她突然看到路边被人抽打的白马，她不停挣扎嘶鸣，但最终却选择妥协。被生活折磨的久了，终究是要接受宿命的。吴红艳想到了自己，于是她走了回去。李军此刻正在屋里绣着吴红艳遗落的红围巾，脸上满是眷恋。见对方回来，他有些难以置信，但还是继续着两人的游湖之旅。下楼前，李军没拿那个工具包，吴红艳却主动提醒：“你的包。”似已接受命运，
李军带着包率先登船，邀请他上来，电影戛然而止。这部夜车诉尽了人性的复杂，成年人对现实的妥协。吴红艳一直试图找到一个男人救赎自己，结果却掉入更深的深渊。虽然对方同样渴望欲望，但挡在他们之间的隔阂让他们无力挣脱命运的枷锁。欲望本无罪，现实自扰之，也许遗憾才是人间常态。